今天下午有一场那个姐妹的角色，欢迎弟兄参加。然后还有一些这个爆料的东西。好，我们那个是还没有完全关掉。其实我们最近这几次呢，在教会里面有7次在讲这个我们教会整个往前走的这个方向，讲到小人物什么大叉叉，对不对？那其实我这一次退休会对我们教会来说是一个很重要的里程碑，因为我们要一起思考，而且大家可以明白，就是为什么我们教会做这些事情，为什么这样做？那我觉得对一些弟兄姐妹来讲，就是很多人可能知其然不知其所以然。那现在可能是一个很好机会，我想跟大家解释一下，就是说我们教会的运作的一些方式跟原则，为什么是照着目前你们看到的这个状况来运作的哈？这样子。那一开始的时候，想跟大家回顾一下哈，就是我们讲到说我们是小人物什么大使命，什么意思？就是使命是一件在我们以外比我们还要大的一件事情啊。一个人是大人物还是小人物，是看他是什么？是看他所参与的使命，而不是看他这个人本身是不是有能力，看他这个人自己本身是不是有很多的这个资源，有很多影响力，不是在这个人的本身，而是在于他参与什么事情。一个人要是有很大的影响力，可是他一天到晚只注重自己本身的好处的话，这个人是小人物大人物，他是一个小人物，他事实上是一个人物是大，事实上一个小人物呢，他只要参与了大使命，他不在乎他自己本身是怎么样，因为那个外在那个事情是比他还要重要的，所以这个是我们要讲的，就是说，在基督徒在教会里面呢，其实所有的基督徒是参与耶稣基督的使命，所以每个基督徒虽然是小人物，其实怎么样？因为我们参与的使命是全世界最大的使命，对不对？我们参与使命是全世界最大的使命，而且这个使命呢，我说是什么？是使命与关系相遇，这什么意思？就在讲说，我们一般在追求成功的时候，我们都要牺牲什么？我们要牺牲关系，对不对？可是唯有在耶稣基督里面的这个使命呢，是使命与关系是结合的，就是我们的使命是因为爱的缘故所发出的，而不是因为我想要达到一个什么样子伟大的这个目的而已。目的本身的确是一件事情，但是它不是一件完全所有的事情。所以呢，这个他就所以说讲说呢，大使命是怎样？使万民做门徒是一个什么应许？他说：你们若去使万民做我的门徒，怎样？我就常与你们怎样同在，直到什么？世界末了，对不对？所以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啊。那整个教会呢，就是这个字，我们一起来读好不好？我知道大家听我念几次啊，叫做 ecclesia， 我们一起读去 ecclesia 啊，你们都不会希腊，我现在会至少会有一个字啊 ecclesia 这个字呢，意思就是说呢，好像是为了一个运动被呼召出来的一群人。这个跟我们一般教会的概念是差很远的，因为我们一般教会概念是被大家一起聚在一起同乐享受的一群人。但是教会这个名词在原本的意思呢，是被呼召出来做一件事、参与一件运动的一群人，所以叫做福音运动哈，被呼召出来一起聚集的。他们在使徒行传2章的时候呢，他们天天遵守使徒的教训，彼此交接、擘饼、祈祷，对不对？凡物公用，中间没有缺乏的，所以他们是有这个爱。他们怎样？天天都在聚会，什么意思？就是我们一般人会觉得说，聚会是一个 interruption， 是我们生活的这种常态的一个打断了我们生活的一个常态。可在当时呢，他们是刚好相反，他们认为生活怎样打断聚会。他们喜欢在一起聚会，他们喜欢在一起追求这样子，然后他们一起遵守什么？怎么变成使徒的教训呢？是使徒的教训啊！你们注意啊，看你们在注意啊。这样，使徒的教训呢，意思就是说是最接近耶稣的那群人所讲的话，对不对？所以他们想要认识的是耶稣，不是要去认识使徒。使徒没什么好认识的，他们要遵守使徒教训，因为这些使徒跟了耶稣3年半，他们想要亲自的了解耶稣到底是什么样子的嘛。然后他们凡物公用，这个行动是一种爱的行动。他们怎么样的爱的行动？把自己的什么田产家业，很多人都卖了，而且不是强迫的，是自愿的。因为看到有需要的人，他们就做了这样一些事情啊。然后呢，但是聚会怎么样？在教会呢有这个大障碍，
假冒为善，亚拿尼亚跟撒非拉两个人卖了一部分的田产，然后自己留下来一部分，去好像就是要得到教会里面的好名声。所以教会刚开始的运动并不是完全是这个都是非常的美丽的，都是很罗曼蒂克，都是一群人非常的这种东西，其实还是有一些障碍的。这个障碍的第一个就是大家很容易假冒为善，想要在教会里面得到一些好名声，就做一些表面上特别这个属灵的事情，事实上生命里面并没有真的改变。然后另外一个问题就是组织僵化，当教会的组织运作比信息重要的时候呢，运动就变成什么？冰冻。什么意思？什么叫组织比信息重要？我们的信息是什么？我们信息是耶稣基督的福音，对不对？可是我们变成说，我们要维持这个组织，这个组织要壮大，这个组织里面的人，组织壮大有什么好处？其实很多组织壮大的目的是因为那个组织的带领的人，不管这组织里面有多少个带领的人，那些人变成比较重要的，对不对？所以为了组织的壮大，事实上的目的是为了带领人自己本身的野心、自己本身的重要性，才要组织壮大起来，而不是为了这个运动的这个本身。事实上，耶稣基督所讲的那个带领的人是一个仆人，对不对？你们要做众人的为首的，就要怎样？就要做众人的仆人。所以他这边讲的是说，组织如果比信息还重要的时候，这个组织就失去了意义。我们的教会这个组织只有一件事情，就是传达耶稣基督的信息。教会里面的那些人的这个职位高高低低，什么 title 这些东西，讲实在话，对这个世界来说有没有意义？一点意义都没有。你说我们在教会里面是长老，在外面去你不就谁，没有意义，这个是没有意义的。这样子，意义事实上真正的意义在于说，我们这群人在这边做什么？组织不能够为了组织而组织。那这个在教会里面是一个困难，为什么？因为很多时候我们因为需要有一些事情要调整组织的时候，就会有人觉得说，你要把我的权利给消解，或者是我投出这么多心力。我会觉得怎样？很受伤，对不对？这种问题怎么解决？今天要是说我们今天有办一个教会的一个这个活动，是一个已经在运作了好长一段时间活动，可是慢慢我们觉得说可能不需要再有这个活动了，我们就决定把这个活动给取消掉。那个活动的这个参与者带领人，他们会不会伤心难过？肯定伤心难过。可是这个伤心难过要怎么样突破这个伤心难过？就是看这个信息。就是说，我们这个组织，我们这个运作里面这个事工呢，如果已经没有办法有效的达到传递信息的话，事实上这个事工就可以停止了。所以，解决伤心难过的方法是什么？是看大的方向，看大整体的这个使命是什么。我是看到我们教会整体的话，我这小小的一块伤心难过一下有没有关系？还是有一点点关系啊，可是就没有那么大的关系。这样子，我就宁愿伤心难过，为了要把资源怎么样？投资在一个更好的地方，所以今天我想要跟大家讲的就是说，有一个教会的这个 model 一个模式呢，是我们教会从一开始的时候呢就采用的，叫做这个简约教会啊。我之前讲简单教会，后来被某磊更正，他说我们是简约而不简单，因为简单给他感觉随便啊，所以不是简约教会 ，simple church 这样子。那我跟大家讲一下这个为什么会有这个东西跑出来啊？不是我发明的，这有一本书，就叫 Simple Church。但是我不是看了书之后我才知道要这样做的。我事实上是我去我离开之前那个教会之后呢，我到了美国教会差不多有8个月的时间。那你们知道我在教会里面我已经待了差不多30多年了，所以而且这30多年里面，我大概有20年的时间呢，是很专注于教会的这个运作啊，而且我也参与教会的运作。这样，而且我是基本上在我所参与的教会里面呢，我基本上都是在这个最核心的带领人的圈子里面，所以我整天已经想了20年，就是教会应该要怎么带，教会应该要怎么做。然后我跟家里到了那个教会去之后呢，我就发现这个教会很奇怪，说他们没有他们的那个周报每个礼拜都是一样的，就他们并没有每个礼拜有按照不同的 program 有不同的周报，他们周报基本上是一样的，上面没有崇拜程序。这样子，上面只有几个东西呢，就是比如说它有一张卡片是流民卡，这样子，有一个奉献袋，这样子，然后呢就有介绍他们教会里面的一些基本的这个作用功能，对不对？儿童事工，然后这个青少年事工，然后小组事工，然后他们的这个大聚会，基本上讲4件事情。然后他们可能每次的周报有一些
那个不太一样的地方，可是讲的还是这4件事情。后来然后我家里去看他们儿童事工呢，就觉得儿童事工就问他们老师说，你们这个老师有多少老师？那教会很大，我们去的时候大概是400多个人。他们说老师才没有几个人。我说啊，你们因为我们以前在之前的教会呢，这个大人大概是200个人，老师有70个人，儿童事工老师有70个人。可他们这么400个人教会呢，而且只有大人400人，儿童事工的老师人数大概不到10个，很少。后来我们就想说，这个是到底怎么回事？所以我们就开始很仔细的观察他们教会运作的方式。那有一次他们就有这个会有这个就是他们叫做那个教会叫做 West Pine Community Church， 那教会就叫做 West Pine 1.0啊，就是 Version 1第1版，就是说你要是想要了解教会就来参加。后来我就去那边听了这样的。然后那个带领的那个牧师呢，他就讲了一句话，他只有讲一句话而已，他讲说呢，他说我们是按照这个简约教会的这个模式。那我因为很敏感，对不对？所以我一听到简约教会这个模式 （Simple Church Model）， 我一听到的时候呢，我马上就想说这是什么东西。后来就上网去 Google， 这样子就找到了一本书，这样子，后来就把书买了，就仔细的去研究，然后就跟我以前在教会里面侍奉的那些方式来对照。那个牧师后来就跟他有一些时间，有一些个人跟他谈的时候，然后他约我去谈话。那我就跟他谈了几件事情，其中一件事情就是说，为什么你们教会只做这几件事情呢？然后他就回头呢，把那本书给抽出来，他说：“这就是，我说啊，就是那本这样子。”后来就仔细的研究里面到底在做什么，为什么跟以前我所经验不一样。就想要问大家几个问题啊，简化教会的需要我在谈啊。我想问大家，以前有教会经验的，教会生活忙不忙？极度忙碌，极度忙碌。你们可以知道说，一个30个人的教会呢，要维持一个10个人的诗班，每个礼拜要练习几次？至少2次，然后崇拜之前还有1次、3次。这些弟兄姐妹除了来练习诗班之外，他们要不要参加小组？要不要参加祷告会？要不要参加主日学？要。他说这个人要参加小组，参加祷告会，参加主日学，参加诗班练习2次。这个人总共要聚会几次？6次，因为还加上主日崇拜，对不对？所以一个人呢，他教会里面就聚会，然后大家忙了这么多之后呢，这个人说不定还被叫去参加儿童事工，对不对？然后还叫去这个青少年事工，然后他还要叫他印周报，所以就是大家简直是忙昏了。我们以前20年在教会里面，简直是就是忙昏了。然后我那时候在教会当执事，整天在开会，每次就是开会一大堆事情，连教会外面的水泥地要不要铺水泥呢，都要开会决定，这样子。所以所有的 budget， 所有的钱都每事情就是开会。这个李长老他也可以验证同样的事情，我们开会也是开到头要爆了这样的。所以教会生活非常忙，到底在忙什么？我们发现很多忙的事情呢，是一些很多内在的一些很繁复的事情，因为事工太繁杂了，所以这样搞了半天呢，就是我们忙了这么多之后呢，其实大家都往哪里走？发现我们没有一个共同的这个方向。大家各自在走各自的路，所以整个教会就是好多人都在忙，都不晓得在忙什么，也不晓得往哪去，为什么忙？这是很多教会普遍的现象状况啊。所以你看这个是什么？东西资料多不多？很多，对不对？你再看下一个，你知道说谁了吧？这是蘑菇的那个啊。为什么叫蘑菇？知不知道 ？Google 把摩托罗拉就变蘑菇了，这样。我还没有经过黄燕同意哦，但是我从他这个，你看他在瞪我。他们摩托罗拉呢，自从被 Google 买去之后呢，本来1年要做几支电话？20-30支，现在1年做几支？3-4支，看到没有？原本1年要设计20-30支电话，现在1年设计3-4支电话，1/10啊！这个为什么 Google 能够发展出来，而跟像雅虎这个？你这东西我都从哪里看起，对不对？但是这个就很简单，他们就是很强调简化，这样。所以我们叫做简约教会，我想跟大家比较一下复杂教会或传统教会呢，跟简约教会的一个比较，大家就可以了解说我们现在教会做事为什么是这样做，你就可以比较清楚啊。第一个简约教会的目的呢是设计一个程序，这句话很重要，程序很重要。为什么？是因为我们是讲一个发展成长的过程，一个人从信主到他成为门徒的这个走的这个路程
让门徒可以从初信成长到成熟的这个 process 这个过程很重要。这个过程呢需要很简单，要很清晰这样子啊，然后要进阶指向整个大教会的这个方向啊。我想跟大家讲啊，主耶稣是不是很强调简化？我问大家，在刚开始的时候，犹太人律法有几条？啊，10条。不止，613条。主耶稣把它简化成几条？一条，基本上是一条，对不对？也可以说2条。一条就是什么？你们要尽心、尽性、尽意、尽力爱主的神。其次也相仿，就是跟第1条一样，对不对？就是要怎样爱你的主。主耶稣把613条律法简化成1条。因为律法那么多，谁能够遵守呢？就是很多的这种重担，所以主耶稣说什么？我的担子是轻省的，我的轭是容易的。因为只有一件事情，就是那个事情的最核心，对不对？主耶稣到了圣殿去之后，那圣殿在干嘛？在换银钱，鸽子当然没有鸡，对不对？反正各种东西在那边跑来跑去，对不对？然后整个非常的嘈杂，很多人把那个圣殿呢当做耶路撒冷从城东走到城西的这个捷径，所以主耶稣说，主耶稣一去之后干嘛？拿着鞭子把那个圣殿怎样，从一个很复杂繁琐吵闹的一个地方，变成一个非常简单的一个地方，就是他说我的殿是万国怎样祷告的殿，你们竟让它成为什么贼窝了，对不对？所以主耶稣是很强调简化的哈，这样子。所以其实有一个问题就是说呢，为什么要简单、清晰、进阶哈？就是很多人，大多数的教会是人家一信主之后啊，到了教会以后，他或是一个新来的这个基督徒呢，他并不晓得在这个教会里面呢要往哪里去。我举一个比较简单的例子，就是如果我们在小学上学的话，你上完1年级要上什么？上完2年级要上什么？3年级，对不对？这个是每个人都很清楚知道的，对不对？他知道他上完之后他就要毕业了。可是到了教会里面呢，他需要有同样的成长的阶段，对不对？可是这个新信主、新受洗的弟兄姐妹，到了教会之后，他知不知道他1年级在哪里？他知不知道？有没有人管他有没有上1年级？也没有，对不对？他上完1年级之后，他知不知道有2年级存在？他也不知道有2年级存在。所以当他不晓得有1年级、有2年级、有3年级存在的时候，他会不会去朝着这个方向去成长？不会，他会怎么样？他会站在原地，然后就是自然长，对不对？自然长就是什么？就是杂草丛生，对不对？所以很多教会就是杂草丛生的教会就是这样，就是很多人并不晓得我们要往哪里去，大家进来之后呢，不晓得成长的这个路线是什么，所以大家就在那边自然长。我要是碰到了这个谁蛮不错的，我就长得好一点。那个人比较就是可能比较木讷，不会讲话，谁也没碰见，他就长得比较差一点，对不对？所以这个就变成一个教会很常见的问题，就是没有办法很循序渐进，大家都知道要往哪里去长，这样子哈。然后为什么要简单呢？简单是什么？就是如果一件事情大家不了解，会不会去做？不了解的事情没人去做的。我们最近公司有一些状况发生，就是说呢，我在 Carnival Cruise Line 做事，那这个我们有几个 Cruise Line 呢，就现在北美的这个 IT 计算机部门要全部 consolidate， 全部合成一个这样子。那我们在这边，因为我们在总部，对不对？所以我们占的这个优先这样，所以很多设计的工作是落在我们身上。所以我们就发现，我们跟这个西雅图的、跟加州的这些做同样的这个组的人呢，在沟通说这个事情要怎么做的时候，他们在电话里面都说点头，都说好，说是，说了解，说什么，其实他们没有完全了解。后来真正开始做的时候呢，就做的四不像，然后就产生很多的问题。后来我们回头想说呢，原来他说他了解，其实怎样，他没有真的了解。所以你怎么样了解？你需要很多的这种问题去不断讨论，才会真的了解。你要平面式的不一定了解。简单的意思就是说呢，大家可以很清楚的了解我们成长的这个阶段跟过程是什么哈。然后如果是不清晰的话呢，如果一件事情不清晰，就刚刚讲的，如果2年级不晓得存不存在，不清晰，大家不晓得就不会走下一个阶段。所以简单才会去做，清晰才会走下一个阶段这样子。然后还需要跟这个大方向，为什么？大方向就是，如果教会是见树不见林的话，就会很多人在里面自己搞自己，然后就是随便就是随机乱长，对不对？所以教会整体的成长的大方向，这个要是一致的，这样大家才知道大方向一致有什么好处？
就是你经历成长的这个路线呢，跟我怎么样一样的，对不对？就是当我带你走的时候呢，是我自己怎样走过的，你经历的事情是我经历过的，所以这个同理心，这个认同感就会很强壮。就是我们都上过1年级，你跟1年级的人说，2年级的人都彼此说1年级曾经碰到哪个老师上过什么课，同样的老师同样课，他们就有这个认同感，对不对？这个教会里面基本上很难存在，因为我们今年决定用这套教材，明年决定用这套教材。没有人用过同样的教材，没有人用同样的经历成长。可是如果教会是简单的话，就大家很清楚要做什么；如果是清晰的话，很知道这个上完要上什么。然后一致的话，就大家都有同样的经验，所以可以彼此印证的东西会越来越深刻，然后也可以彼此互相的这种肯定跟印证啊。好 ，next。所以呢，比较教会去做很快的飞过去啊。如果是简约教会的话呢，我们宣言只有1条，然后传统教会有很多宣言。宣言是干嘛？宣言是讲出教会的这个或组织的这个使命。所以我以前所在的每个教会都有这样，就儿童事工有儿童事工的宣言，然后这个敬拜事工有敬拜事工的宣言，青少年事工有敬拜事工的宣言，主日学事工有主日学事工的宣言。大家每个人都各自1条，你把这些宣言全部落在一起呢，他们是不是走到同样的地方？大概不一定，这样子。所以简单教会呢，简约教会我们就只有讲1条，然后我们就很短这样子。他们是传统教会就很容易各不相关，我们就是线性的，是成长的一个过程。然后呢，没人记得跟什么，所有人都知道。所以我们教会的意向是什么？爱真理行动。大家都很清楚，对不对？其实等一下就大家有看到说，这个爱真理行动，事实上是跟我们所做的事情是完全 match 的啊。如果说讲教会的这个领导人来讲呢，简约教会的这个领导人呢是生命成长的设计者 （designer）， 我们要设计生命成长的方向。传统教会的领导人是节目制作人。节目制作人什么意思？就是我今天是办这个节目，我是办音乐敬拜，对不对？我要把所有的什么明星都找到我的 team 里面来，把我的这个节目办好，对不对？然后那个明星要是也会教主日学的，那主日学那个人就怎样？他也要把自己的这个明星全部招到自己的 team 来，把自己主日学办好。所以节目设计人就是每个人都想办自己的节目，每个人都想把自己。那教会里面的一个很重要问题就是资源是有限，人力是有限，对不对？恩赐是有限的，所以只有几个人能够做同样几件事情。所以当每个人都只顾虑把自己的节目是不是办好的时候，其实这个教会就会在资源上互相的冲突、竞争，然后并没有考虑整体的方向。所以简约教会的设计者是生命成长的这种设计者嘛。所以教会事工的设计者看重的是所有事工最后的结果，就是所有的事情在一起的时候，我们最后结果是什么，而不是说我今天做的某一件事情，那件事情的结果是什么。我们不看一个事工的结果，我们看整个教会的这个结果，也关系节目之间的联系，这很自然。好，传统教会很容易到处去学很多东西，把它拼凑在一起，看是不是管用，这样子。好，教会的领导者不知道我们自己本身要干嘛，所以在美国教会事实上这个是发生，在台湾也发生，在美国很多人去学这个 Rick Warren 那个 Purpose Driven Church 马鞍山的这个教会模式，在芝加哥另外有个 Willow Creek Church 也是一个教会模式，然后纽约 Redeemer 是一个模式，他在台湾也是一样，台湾的教会很多人学这新加坡模式，然后有学南美的G12模式，到韩国去学祷告山模式，但这个我们都是看了非常非常多的，但是就是说教会的领导者不知道自己教会要干嘛，就到处去选不同的 piece， 就是说这个东西在那个地方既然成功，我们也可以拿来用用看，对不对？那个东西也成功，可是你有想到说这几个东西其实根本就合不起来，就全部都在教里面搞这样子哈，割裂、分离、独立的事工，不同的运作原则和模式在同一个教会里面共存，这个是传统教会哈，见树不见林，所以我们需要看见教会的大方向和整体性。OK， 好，我们从这个是大家比较关心的啊，简约教会呢 ，support 就是次数少、种类少、特别聚会少，线性的目的跟怎样？不忙，不忙重不重要？因为我们平常已经很忙了，不要在教会里面又忙了不行这样子。传统教会呢，活动量多、种类多、特别聚会多，
没有进程，各自独立，然后怎样，忙昏头这样子。所以这是我们为什么一直强调简约教会的原因，就是我们不但不用那么忙，而且我们可以达到一个可以掌握的这个目的，而不是瞎忙东忙西忙，忙了半天之后不晓得结果是什么。好，教会的同工会呢，行事历是简约教会是空空的，没什么讨论。我们教会的行事历有什么行事历？我们就只有2个聚会，对不对？基本上礼拜六、礼拜天啊，这没有了。我们很少办这种特殊的这种聚会，是另外需要找时间做的这样子。传统教会呢，常常需要协调时间、空间、人力，都要那行事历是一件很大的事情，要把事情都排出来，这样花很多时间讨论协调的这个困难哈，这样子在这边。评估呢，这很重要。简约教会的评估是按照成长阶段评估，啊，传统教会会按照每个活动参与的多少人来评估，所以我们是看成长评估。所以整体教会的成长，我们的评估是看说教会里面到底有多少人在移动，在成长的移动。我们不是看整体多少人，我们要看是多少人在成长。所以教会可能有100个人，可能只有20个人在成长。对，所以我们要评估的是多少人在成长，这样子。然后呢，我们不仅评估有多少人在成长，我们要评估的是什么事情呢？就是在每个阶段有哪些人存在。所以你想想看这个差异哈。如果是传统教会的话呢，我是每个人在办自己活动的时候，看自己这个活动有多少人参加。可是我们要评估的不是这样，我们要评估的是有多少人在这个成长阶段，他需要走到下个阶段。每个成长阶段的人有多少人？然后有多少人在动？因为在成长阶段里面可能有这么多人，可是里面可能只有一小部分人在动，对不对？这个阶段里面有这么多人，可是可能只有一小部分人在动。这个阶段有这么多人，可能只有一小部分人在动。所以我们需要考虑的是，到底有多少人在成长？而且这是我们要一起想的。所以你可以发现一件事情：如果我们要想有多少在成长的话，有没有一件事情可以达到这个事情，达到成长的目的？当然是没有办法。我们没有一个事工，一个独立的事工能够使人进入这个成长的这个过程，我们大概必须全教会怎样，所有的事情一起设计，人家才会一起往这边走啊。好，这5章。好，这个先不说，就是跟大家直接进入这个比较重要的部分哈。这样。简约教会事实上就是有这个东西，就是说设计一个。属灵成长是一个渐进的过程，简约教会的策略是设计一个简单、直接、策略性的这个过程，帮助人走过属灵的成长阶段。所以它是设计的，不是打倒重生、自生自灭，简单每个人都了解。策略性的和教会的使命、意向、方向一样，然后线性的，这个是很重要的。逻辑上自然简单，大家都知道往哪里去啊。所以它有4个东西，一个就是说清晰、线性、一致。跟专注，那我稍微解释一下啊。清晰的意思呢，就是用目的呢，把我们的目的用过程表达出来。我举现在例子啊，我们的目的是我们教会的那个意向的下面那句，大家记得就比较少一点啊。下一句是什么？我们爱真理行动要什么？福音门徒满有基督长成身量的普通话教会，对不对？福音门徒满有基督长成身量，所以我们讲到说我们的目的是使人成为门徒，对不对？可是我们讲到我们的过程是什么？爱、真理、行动，对不对？但是呢，我们必须要第一个把我们的这个门徒这个目的呢，用一个过程表达出来。我们要使人成为门徒，对不对？福音门徒满有基督长成身量是一个过程，对不对？然后我们要把这个过程呢，用教会的事工表达出来。所以教会事工就是什么？礼拜六、礼拜天，跟我们还没有。很多人没有好好去做，还没有开始去做的，就希望这之后可以开始去做，就是小组的工作这样子。所以福音门徒满有基督长成身量，爱真理行动，福音门徒满有基督长成身量，然后怎样？礼拜六、礼拜天小组，礼拜六是一个福音性的聚会为主，对不对？然后礼拜天真理的这种喂养，行动小组的意思不是说你去参加小组，是你去带小组。所以是很清楚的一件事情，这样子啊。然后第二个呢，就是线性的移动呢，意思就是说呢，不会塞在这边。所以我们常常要问我们自己，就是说，在你的团契跟小组里面，你要问的是说，
？What's the next step？ 下一步是什么？我的下一步是什么？对不对？这一群人的下一步是什么？所以我们总是要问说，下一步到底是什么啊？这样子，好。所以我们要先想的是说，下一步，而不是想说要什么聚会，要什么样啊？这样子。比如说举一个例子啊，就是说，你们有没有去那个泛舟过？这个 whitewater rafting， 有没有泛舟过？这么少？那个 rafting。White water。对。啊，真的、啊？再举一次。好，这些没去的应该去。泛舟，你们是不是说泛舟？没有，不是。漂流。漂流啊！不是滑雪。那个不滑嘛，光漂。主要是漂。好，漂流。漂流一开始，你们想漂流一开始的时候发生什么事情？第一件事情是什么？对，第一件事情呢是每个人都知道哈，就是先了解这个是什么东西，所以那个教练怎样会把大家聚在一起，然后跟你讲说，等一下会发生什么事情，你要怎么样注意什么事情，对不对？了解这是清晰，对不对？很清晰，简单了解等一下发生什么事情。第二件事情是什么？你们在想成长的过程啊，先了解之后呢，第二件事情就是你要认识你的这个队员，对不对？很多时候你会跟那个美国人在一起犯。你要是没有牌照的话，你要是只有2、3个人去，2、3个人不能犯，你至少跟别人在一起，对不对？你就要彼此认识，对不对？彼此认识之后呢，下一步是什么？就下水啦，对不对？你会不会直接下到那个3级的？不会，开始的时候怎样？都是缓缓漂流，对不对？然后那个教练在后面边漂流边跟你讲话，还开玩笑，对不对？这样，然后慢慢的你就发现你需要参与。你就要跟着滑，那教练会叫你左边的人左边滑，右边的右边滑，那个舟就会怎样？就原地180度打转，对不对？这样子，然后就会开始有一些比较陡的，所以你会发现没有，从这个漂流这件事情，漂流啊，这件事情呢，就是我们的成长事实上是一个渐进的成长，慢慢的从了解、认识彼此，从简单的教练在光讲到你参与到经过的困难度，这是一个成长的这个过程，这样子啊。所以我们讲的是说呢，线性成长的这个移动哈，是一个不塞车、简单的施工表达一个成长的这个过程这样子。好，所以这个很重要。第三个呢，就是说呢，一致性呢，就是说呢，如果说，等一下，我再回头讲一下第二个啊。线性成长移动一个很重要的地方就是说呢，你想想看哈，如果说没有一个线性成长的话，一个人要是读了12年的大学，他还在计划 Spring Break 要干嘛？你觉得这个怎么样？读了12年的大学，还在计划他今年的 Spring Break 要去哪里？他就是一个没有停留在一个地方，对不对？他没有往下成长。所以我们事实上必须要设计一个环境，就是使人怎样可以走一些小的这个步骤，可以往下走。所以我在那个 Westpac 的教会呢，我发现一件事情，也是我觉得我没有想到的。我们以前对小组长的要求是什么？你知道吗？就我跟志坚长老，我们以前都是经过这样的，就这个小组长要是选出来当小组长的啊，他必须10项全能，他必须很温暖，可以关怀所有人，他必须能够教导，对不对？而且让大家不要睡着这样子啊，他还能够组织活动，让大家都很愿意参与。然后他还这个任期是什么？基本上没有任期。这样子，因为就你啦，你最厉害，对不对？就你了，这样子，所以你就遥遥无期看下去。所以我们一直强调小组长要有这个，要训练小组长要有某种这种 quality， 要达到某种程度。我们后来发现呢，根本就找不到几个这种人，那几个怪胎呢太少了，这样子，所以教会根本就没有办法那样子运作。后来我发现，在Westpac，我发现的一件事情是什么呢？他们的小组呢只有3个月。3个月之后就停了。3个月干不干？一辈子干不干？不干。3个月可以考虑，对不对？不一定干了，但是至少已经可以开始考虑，对不对？我要是请你说当3个月的小组长，把这个小组然后这个教材，我先教你一遍，你3个月把这个带完，这个可不可以？这个就可以。所以他们是有很多小步骤，让人家走进这个成长的过程，而且是线性的这样子哈。
如果没有小步骤的话呢，是很难的。那另外一个很重要的事情，我想跟大家提的就是说呢，你要一个人走下一步的时候，比如说礼拜六你们有团契聚会，对不对？然后你要开始邀请一些人进入一个比较更加委身、更加花时间的一个小组，要训练他的时候，这个人怎么走下一步？你们觉不觉得？你觉得光广告有没有用？我们现在有礼拜六、礼拜天跟小组，然后小组请大家来这边塞啦。其实发现使人走下一步最好的方法呢，是有人带他去，就是说用关系来鼓励他，用关系来带领他进到这边，然后他觉得怎么样？有朋友，有陪伴，有安全感，对不对？所以关系是使人进入下一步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步骤嘛，这样子。好，接下来，所以一致的意思是什么？这个就比较难过一点啊。一致的意思就是说，我们要集中教会的这个能量呢，去做同样的一件事情啊。所以找一致这件事情呢，重点就是说，我们不要找的是明星，我们不需要找明星，我们要找的是大家能够一起朝同一个方向走的这个人。这样，所以你要发现，其实我们以前在教会在聘传道人的时候呢，我们都想要聘什么？我们想要聘明星，这样。可是你发现一个教会里面要是有2个明星的话，怎么样？打架。对，这谁在镁光灯下面呢？对不对？这个当然头不要那么亮，就是你明星的话就不会想说我们要一致的集中力量往他们会走不同的方向，所以我们教会想要寻求的不是明星，是大家能够一起走的这些人哈，这样子。好，第4个啊，专注就是我们这个我刚刚提的就是说呢，你需要能够消减。这样子，我们需要在这个礼拜天的时候我提过，就是说，我们如果发现一个事工的组织呢，是已经在我们的成长的过程里面已经变成没有那么大的果效的时候，我们必须有这个心情能够把它给减掉，这样。所以其实我跟大家讲一件事情啊，简单教会或者是简约教会，好了，简约教会其实并不简单的原因在哪里？简约教会可以有很多不同的成长的这个路线，这样子。但是简约教会的重点是它的路线清晰，它的路线是很清晰，所以到明天早上的时候，你们就会更清楚看到说我们怎么用做这件事情。就是进来之后，那我们教会现在才3年，对不对？其实很多事情我们还没有发展出来。我自己心里面的这个构想是说，我们大家都上过这个福音基督教的第一课，大多数人都上过了，对不对？那个东西其实是我们的，应该说是第一步，所有人都需要走的一步。而且我自己觉得呢，你除非教过，你事实上没有真的得到那个东西的那个，你必须教过。所以当你们在学这件事情的时候，当然你们现在很多已经学完了，也就是来不及了，那时候没有 pay attention， 但是没有关系，大家都是非常这个聪明伶俐、冰雪聪明的，所以可以回去自己看啊。你一定要能够自己教那个东西，你才能够真正获得那个东西。你去问这些教过的弟兄姐妹。他们都有同样感受。第一次我在教他们的时候呢，就是觉得说可以，不错。可是当自己教的时候，就发现说是完全一个不同的东西。那这个东西是极度重要，就是说这是一个路线。在我们的那福音基督教之后呢，我们会有安排第2个这样子，但是那个场合不一定是礼拜6了啊。然后还有第3个，我们现在在做一件事情，就是请大家祷告的事情，就是说。上次李荣军长老来的时候呢，他曾经 offer 我们教会说，我们可以有这个神学的进修班。这个神学进修班就是有真正神学院的这个学分是 online 的课程这样子，总共是24个学分，2年完成。他要先考我，那我还没有开始考，我觉得很怕，但是我要是考过的话呢，我要考过的话呢，我们就可以开班这样子，要钱的，一个学分100块，2400块这样子。但是我想跟大家讲，就是说，光从这个圣经神学这个角度呢，事实上我们是在尽力的安排一个线性成长的过程，让大家都知道可以往哪里去。那我希望这不是我们唯一的一条成长的路线，我们在婚姻上面也需要另外一条线，我们在亲子上面也需要另外一条线，我们在工作基督徒的这个社会生活上也需要另外一条线。这些事情都是我们需要去慢慢的把它给发展出来的。所以现在其实不是成品。我们教会现在还在成长的这个过程里面，我现在基本上我只能发展这一条线而已，我没有办法发展其他的线。但是这个是我们一个愿景，就是说我们
福音门徒满有基督长成的身量，不是一个人只是会在教会里面做事或传福音，而事实上是一个在社会里面能够做基督见证的那个人。所以我在好早以前曾经讲过一篇道，就是说教会事实上是一个聚散的这种团体，对不对？我们每个礼拜聚散，这好像什么？好像我们身上的红血球，对不对？红血球散出去的时候怎样？把养分跟氧气带到身体的这个组织、肌肉去，然后它回到这个心脏，经过心肺之后，重新被 refresh， 变成新鲜的，本来是要死不死的，然后现在变成很活泼的，对不对？然后就重新被打出去。这个事实上是教会生活的一个脉动，就是怎样一个聚散不断的这个脉动。这个脉动本身需要在这个社会里面能够见证出、活出一个有效的传达福音的这种方式，能够活出一个丰富的生命，个人的以及在信息的传达上面都是一样能够有效的。而这几个路线的这个发展呢，事实上是我们教会想的就是，我们不会找好几套亲子教育的东西同时并行，我们大概会研究一套亲子教育的东西，是每个人都需要，所有的新父母都需要上这个亲子教育的课，是一套。我们就只讲一套同样的成长过程，同样的学习语言。我们对婚姻也是开始，就是我们只讲一套这样子啊。我们对于工作只讲一套，我们就发展一套东西，是我们教会的 common language 共同语言。你不但自己学了，你也可以去带别人。你带他的时候呢，是你经历过的东西，你不是在讲一个你自己没经历过的东西，对不对？所以所有人都有同样的经历，传达同样的信息。所以简约教会不是说我们简单，而是我们是清晰，这个线很清晰。这个是简约教会最根本、也就是清晰的一种线。好，时间很准哦，对不对？接下来时间呢是小组讨论啊。那我不晓得昨天大家有没有做这个属灵恩赐调查表？我跟你们说啊，这个属灵恩赐调查表呢，我不知道做过几份，这一份是最好的一份，这样。而且呢，这一份我因为没有这个电子档，因为我以前自己做过嘛，这样子，所以我是请我们中间的两位姐妹呢，把它打出来，这样子。那我希望大家能够好好的去思考这件事情。如果没有做的话呢，就现在赶快做。那现在我们是顾伟，现在时间是怎样？12页。对，我们时间是到10点20，所以这个是包含休息的时间在内，10点半开始聚会，这样子。那我们小组分组呢，就是照我们礼拜6的这个聚会。如果你不知道你在哪里的话呢，找一下顾伟。好，一起祷告。亲爱的主，当我们一起在这边思考你的家、你的身体要怎么样成长的时候，主求你就是亲自的帮助我们，让这些的思考跟想法不是属血气的，也不是属人意的，而是在你面前深刻的反省，被你所祝福的，也帮助每个柔软的心能够常常的、反复的去检验我们所走的每一步路，是不是在你的带领之下。带领你底下讨论的时间，让祷告靠耶稣基督圣名。好，现在让我们一起来敬拜神，颂赞神，颂赞我们昔在、今在、永在的父神。让我们一起起立。让我们宣扬你奇妙。
刻。